你怎么来？你怎么来了？我的天！我靠！你看人家这样子。你走开！你走开！没用了，后。怕老婆吗？所以我最大男人。你老婆怎么样？她会控制你吗？哎，控制很多事情。哦，因为她最近就是借机就是想说，哎，你看雅雅把那玉林哥经营的多好，你的事业就是要老婆来经营。哎，就借机把我的那个 schedule 全部拿去，完全。然后以后帮我排通告。哎，完蛋了，跟你讲吗？哎，什么时间一清二楚，你知道吗？完全没有放风，完全没有任何放风的时间。上次我录完大热门，大概那个时候十点多，我想说，哎，去泡个那个三温暖多好。男生说，哎，松哪，松下，松哪。哎，对，就我才进去而已哦，然后那个就听到那边的那个在广播了。哎，来宾锁号206206，那个朱先生，朱先生，那个门口有您电话，门口有您电话。啊，说啊，怎么会有人知道呢？可能有人知道你，而且我还在报备说这个大热门 delay 啊。哦，然后一接我老婆，哎呦哎呦，电话也不接，我说这地下室，哎，你怎么给我跑去什么三温暖？我说你怎么知道？他说我刚刚问了那个大热门的这个化妆师，哦，他说化妆师说那个灯都暗了，刚刚走的10:20走，所以应该会10:45会到家。我还等了10分钟，10:55才打给你这个三温暖，所以你看他一言一举、一行一动都已经掌握得一清二楚，甚至常常他有时候会，比如说，哎，最近有点怪怪的，他会把我灌醉以后，有一些问题，然后就把我的手机拿来，然后就这样按，手指，天哪，就解锁了。解锁以后，你在睡觉？对，因为我已经喝醉了。用那个拇指解锁啊，拿过去这样按 iPhone 的，啪，解锁了所有的 LINE 的对话，所有什么资讯光，全部一清二楚。哦，那而且还更厉害，俩搞那个上，而且还更厉害哦，他还不做声色，把那些所有对话截图下来后，在那边 email 给自己。我跟你讲，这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以后要用脚的指纹。用卡，哎 ，Hello， 干嘛 ？Hello， 阿弟飞机店想要用个电话按的。小心扣啊！不能乱交，不能乱交。对，这个不要讲，不要讲。季梅会学，会学。这段帮我剪掉，所以你全部都看光。那你这一段会比人夫那一段 over 吗？我觉得会 over， 因为有牵涉到她的这个闺蜜的那个点。对，有第三者介入。我跟你说，这个比这个严重。那人夫哥那个 OK 啊？如果说老公突然间因为。以人夫来讲，算还帅了，帅啊，然后偶像哎，如果突然间有个女生对一起出外景，在外地贴上去，抠抠弄弄，对，这个我真的没办法。他花几千万买房子没通知我，这个我其实都没有生气，我只有说你要跟我讲。但如果他是跟不能情情爱爱这种，女生真的没办法。只要跟女人有关的，那一律就是你就死路斩草除根。直接来看看整人陛下来。请我吃，之前大热门他有来，所以他就说要请我们吃饭。好，谢谢。那你怎么推荐呢？你想要吃哪一类型的？他海鲜。干嘛跟你约会？那自己奢侈。那你过来就录完影过来啊。男人要带你出来，要不然啰里吧嗦的。还好没装饰，白痴。齐，但是他们藏得很好。喂，你好，是 Hello， 来自哪一间公司？一周刊的公司，拍到我老公。那你知道我老公是谁？拍到我老公跟一个女的去玩的。谁呀？通告，医生他记得打给我。没有看过他那个脸哎，哇塞！我看，不要碰，要不要看一下？这，哎呦，制作精美，天哪！那你现在要怎样？传给他就整个就破裂，就一定要你耶，他一定会啊！你不要在那边乱讲话好不好？你才结婚多久？讲出去让人家笑话好不好？他说他登在哪里？一周刊啊。整篇？对啊。但是多少钱我出啊？不要。我们出啊！你不要这样，坐好。开啦。坐好。你怎么来？你怎么来了？你搞死我吧！太夸张了。
知道了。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。看啊！你看，你等一下。看啊！你看，你看。哎呦！走开啦！你看到了？啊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因为今天我跟肉说好了。一起啊，小黄。好了，是假的，被整了，被整。接下来欢迎苦主是否会来呢？请开门。我真的要看一下，看到证据了啊！要夸张哎，你还带着来，这夸张，这太明显，这夸张吗？我看，我到现在还有三张吗？哎呦，很抱得很紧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，这几张照片以外，不方便，你手机取货。没有，几张照片以外，其他都是你的照片，对，都是自拍。你看国外自恋，对他这到现在还觉得他还是假戏真做。假哦，对，我跟你讲，为什么咪咪会真的信以为真？因为 Po 平常的相处就已经有很大的问题啊。对，哪里？他平常录影时间都不告，都老婆不能问哦。老婆一问，他说你问那么多干嘛？那边如果这样子，是不是就会让女生觉得说，哎，为什么你录影，你明明就工作，为什么不能跟我？人家这么可爱一个女孩子愿意下嫁给你，然后两个人差十几。结果还经常被老公会骂你啊！哎呦啊，真的，对啊，他会骂我，有骂，可以的。因为他像前几天就天气很冷啊，他一早上起来，他就会说，我觉得很饿，你现在去帮我买肉羹汤，命令你。他叫你去买肉羹汤，对啊，合理，他就说合理啊，对。出去，他说什么快一点回来，我会很饿哦。可能刚好上班的时间吧，大家就是也在排队嘛，然后就让他等了一下，大概等了大概有20几分钟，我就已经有点紧张了，就想说怎么办？他等一下回来一定会骂我，然后我就好赶紧就是拿，轮到我就赶紧拿了就回去，我也没有多做检查干嘛的。然后谁知道他就拿来打开，全部都没有肉羹汤啊，啥都有，就差了个肉羹汤。然后他竟然就整个大叫，他就啊。然后拍沙发大叫，很大声，啊！没有，很 man 的。然后我当下就傻眼，我想说，干嘛？破例？为什么没有肉羹汤？小题大做。他就骂我。你肚子已经都想了那个肉羹，想象那个画面了。哪里的回来的时候，烫青菜跟干面，他去帮你买已经很好了。对呀。然后我就说好，那不然你先喝我的蛋花汤可以吗？然后他就说。不要，我不要啦！然后他就一直生气，太感动了。对，他不爱了。讨厌了，这不是肉羹汤，这你生气的样子，人家肉羹汤没买完，你生气啊？我会想到小小兵，你知道吗？而且想到小小兵在做节育，对呀，在做节育。然后我还听到一个说，如果你做错事，要站着给他骂。醉酒骂多久？对呀、啊，前几天啊，就是因为他喝醉酒，然后快哭了。没有，他就说他带，他要带我，我把稍微隔开，他才敢讲。我怕你影响人家。对，他这样吐他就不敢讲了。然后就后来就是根本就不是吃饭，我就他都在喝酒，我连一口饭都没有吃。然后回家我就觉得很饿，肚子很饿。然后我就说，那我可以泡泡面吗？连泡泡面都要叫他去买肉羹汤啊！这时候就换你叫他了。我不敢，因为那次肉羹汤就是他吵到，就是连警卫都问，就跑出来问你们家发生什么。
么事？白痴！对，来，请问，这怎么讲啊？就是因为一碗肉羹汤，这也不好听嘛。要死我了，就泡面还好。对，那时候我还要替他做面子，说哦，没事没事，因为刚刚只是一只蟑螂，我打蟑螂他害怕。我忍不住要跟你讲，其实你嫁的还不错。这么可爱，如果她是我女儿的话，哎，对对，我女儿也差不多，我女儿是不敢说掌上明珠，万金至少是千金以上，对啊，还要去帮你买肉羹，而且通常女生嫁给老的是想要被老的呵护，对，要嫁给老的，那老的西老高还叫西老高，他买回来嫌东嫌西嘛，他一天到晚塞你。然后还疼的，那他刚刚哦，你那个你拿出来，你整到你那个，如果他是不生气的，淡淡的看，哈哈哈就走了，我想代表他不爱你，没有在乎了，对，对，如果连在乎都没有，对，那连气都没有，那这一段婚姻要干嘛？就已经没有必要了，两个人心中都没有，有带吗？有带吗？对啊，离婚证书啊，没有。手机下载就有了，哦，真的？我也知道，不会啦，不会，两个人这你们才结婚多久？婚姻慢慢而已，是要慢慢经营的。嗯，两位改变，慢慢改变。两位可不可以就说我们纯对纯来，好吧？没事，好不好 ？OK 吗 ？OK， 可以哈，露露 OK 吗？我干嘛？喂，我买鞋镜的哦。好了，两位亲一个，亲一个，道歉啊，道歉一个嘛。哎，老公原谅了哈，原谅哈，还没有，我心里还是有一个疙瘩哈，疙瘩哈，对呀，要不那牌子我们也给你一面，好，你也自己去玩一下，你那不时之需嘛，改天你把它整回来嘛，好，下次我要整他，我整你，好不好？谢谢他们两位，来，请坐，请坐。